大家好，我是歌手杨平华，现在就在开幕式的现场，来和所有几万的朋友呢一起来见证来自于中国力量的发声，一起向未来冬奥看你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台湾台北的林嘉轩，目前我在担任冬奥城市志愿者，相约北京，燃情冬奥，一起看未来，冬奥看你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台湾新竹的苏庸俊，目前是一名冬奥赛事服务志愿者，让我们一起点燃奥运的激情与梦想，冬奥看你的。我是雪橇选手林欣柔，那我对于我自己的期许就是成功的完赛，然后尽量不要有任何碰撞，那去争取我的秒数。然后在我等级内最具竞争的选手就是斯洛伐克、乌克兰跟波兰，还有阿根廷的选手，期许我可以跟他们拉比较近的距离。